欢迎收听由趣月有声出品的有声书《武神厨彩》，作者按摩师，演播麦小布、萧天意。第757集。这个小子可恶啊！龙震天心中怒吼，脸色铁青，同时暗中朝着秦尘靠近。他很清楚真龙血暴虐万分，连他也不敢轻易尝试。秦尘不过是一个中期巅峰的武皇而已，必然会死在真龙血之下。届时只要夺取秦尘的储物戒指，他的修为将会突破得更快更强。嗖的一下，他迅速逼近了秦尘。而此刻秦尘脑海中嗡嗡作响，恐怖的龙魂之力在他的灵魂海上空肆虐。秦尘冷哼，催动魂诀进行抵挡。身体蜕变带来的痛苦非但没令他屈服，反而是令他感受到了阵阵畅快之感。这是一种肉身被撕裂、被重组的过程，他享受这种蜕变的感觉。轰的一下，同时秦尘脑海中的灵魂海爆发出了阵阵灵魂风暴，与那龙魂之力碰撞在一起，仿佛有一头虚无的龙之虚影在秦尘的脑海之中出现，张牙舞爪的狂扑而下。不过是一远古残魂而已，也想震散无知灵魂？夺！秦尘厉喝，灵魂力席卷，一股可怕的灵魂力量与龙魂之力疯狂地碰撞在一起。轰的一声，两股力量在彼此对峙着。事实上，如果秦尘愿意催动寄生虫子，可以很轻易地就将这股灵魂之力给吞噬了，但是他没有这么做。如果是利用寄生种子吞噬龙魂之力，虽然最终的力量会融入他的灵魂之中，可是寄生种子也会得到蜕变，得到提升，这是秦尘不愿意看到的。目前而言，寄生种子还能接受他的控制，如果有机会，秦尘自然不愿意让寄生种子有丝毫的提升。当然，这只是原因之一，另一个原因是秦尘不想每一次都依靠寄生种子。武者逆天而行，外力只是借用而已，唯有自己的实力才是唯一不变的。所以只要有任何的机会不去利用寄生种子，秦尘就不会利用。他的灵魂之力与龙魂之力疯狂地碰撞在一起，两股力量不断的对抗，你来我往，危急万分。同时秦尘的肉身也在蜕变，一枚枚的上品真实迅速的化为粉末。秦尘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消耗了多少上品真实，他只知道无止境的吸收。可是龙震天却显然不会给他这个机会，片刻之间就已经来到了秦尘的身边。反正是死，将储物戒指拿过来吧。龙震天恼怒地看着秦尘，面露狰狞之色，闪烁着澎湃力量的手掌朝着秦尘疯狂地抓射而来。龙震天，你做什么？就在这时，一道怒喝之声陡然响起，是司徒真。他是最先服用龟泽果实之人，自然也是蜕变中最快之人。他的身上无数龟泽之力环绕，整个人的气势发生了巨大的改变，举手投足之间虚空都在震颤，仿佛要破裂。九天五帝，司徒真第一个突破到了九天五帝的境界。不过他身上的气息比起真正的九天五帝显然是要差了一丝，无论是龟泽之力还是真元之力，比起真正的九天五帝还是显得有些单薄。这是因为他身处此地，依靠的是龟泽果实实力突破的，龟泽之力的掌控上自然没有真正的九天五帝那么熟练，并且真元也还没有完全来得及蜕变。即便是如此，他身上的气息还是达到了一个令人变色的地步。相比武皇，九天五帝是大陆真正的强者，与武皇有着本质性的差别。让开！轰的一声，他的双目暴涨神芒，朝着龙震天就是一掌拍来。嗡的一下，虚空震荡出道道的涟漪，不住的波动，似乎要破碎开来。那巨大的手掌朴实无华，
却蕴含着令人变色的极致威力。后发先至，一下子来到了龙震天的身前，快到难以想象。什么？龙震天一惊，急忙的回身一拳抵挡，砰的一声，他整个人被轰飞出去，体内血气激荡，差点一口血喷出来，身上的龟泽之力也在不停的晃动。这还是因为他正在处于突破九天五帝的蜕变之中呢。若是一开始蜕变之前，司徒真的随便一掌便能令他重伤。司徒大人，别怪我，区区龙震天还奈何不了我，你马上带着丹阁弟子离开这里，千万不要停留。秦尘虽然处于突破中，但是精神力却时刻关注着外界，第一时间对司徒真发出了命令。秦尘，如今我已突破，待我斩杀那执法殿黑衣人，破开这禁制阵法之后再带你们离开。司徒真冷喝道。突破五帝，他感觉浑身上下充满了力量，仿佛抬手之间便能镇压一切，自信心前所未有的暴涨。不行，马上离开，相信我。秦尘焦急地传音。司徒真犹豫了一下，但还是点头道：好吧，我马上带着所有人离开，那你呢？不用管我，我自有办法。秦尘道。司徒真点头，嗖的一下，他飞掠而出，瞬间来到了叶墨等人身边，厉喝道：所有人跟着我冲出去。话音落下，他打头阵，直接冲向了黑衣人前面的洞窟，一拳朝着黑衣人轰杀过来。轰的一声，漆黑的拳头如同一个巨大的磨盘，朝着黑衣人首领轰隆碾压而来。黑衣人首领眉头一皱，司徒真突破之后居然最先想到的是离开这里。他目光一冷，立即催动黑色令气，嗡的一下，一道道凌厉的黑色禁制爆射而来，在他的面前形成了一道防护禁制。咚的一声，无尽的规则之力在爆闪着，发出了震耳欲聋的轰鸣。司徒真骇然地看着面前的防护禁制，一拳之下，那防护禁制剧烈震颤，竟然没有破坏。什么？司徒真不信邪，疯狂地出手，轰轰轰轰的，强烈的真元席卷而出，宛若是海啸一般。那浩荡的真元之力蕴藏着一股规则之力，虚空都要被震碎了，发出轰鸣。可狂涛骇浪之下，他出手十数招，却难以破开黑衣人面前的禁制，这令他大惊。突破九天五帝之后，虽然不曾巩固修为，但是他的实力早已经以十倍的速度在提升着，竟然依旧无法破开这禁制阵法。而其他人呢，也都骇然，难道这禁制阵法是九级阵法吗？怎么可能如此之强啊？一个小小的九天五帝而已，也想破开本座的禁制阵法，想太多了。黑人首领冷笑，他有胆让司徒真他们突破，自然也能够让他们无法离开。司徒真大人，他的令旗乃是禁制阵法的阵眼所在，可聚拢整个禁制阵法的威力，先进攻石窟四周的禁制才能够破开。秦琛的声音在司徒真的脑海里响起。好。司徒真低喝，嗖的一下，他冲天而起，冲向了石窟上方的禁制，而后一拳轰出，只听咚的一声，石窟上的禁制阵法发出剧烈的轰鸣，黑色的隔膜不断的晃动。而在这个时候，石窟中一道道恐怖的气息席卷开来，是金身武皇和红颜武皇等人。呼的一下，强烈的规则之力在他们的身上绽放，竟然也纷纷地突破到了五帝境界，并且突破五帝的人数迅速地提升，眨眼就超过了十人。众人一齐突破的气息弥漫开来，这是一种共鸣，一瞬间让所有人都突破了的惊人共鸣。而此刻秦尘也终于压制住了龙魂气息，那真龙血中的蕴含的龙魂之力被秦尘一下子吞噬了，壮大入自己的灵魂之中。同时秦尘的身体也在迅速的蜕变着，身体之上竟然隐隐地浮现出了一道道细密的龙鳞，不过这并非是真正的龙鳞，
而是在龙气激荡之下所形成的真元龙鳞而已。饶是如此，也令人为之心惊。可恶啊，那不该是我的！龙震天气的嘶吼不已，在众人的齐齐突破之下，他身上的气息也在疯狂的蜕变。根据每个人吞食规则果实的数量不同，其实有一些只吞食了两三颗规则果实之人未必会那么快的突破，但实在是架不住人多呀。在这种一同突破的状态下，不少人体内的气血不由自主的会一同进行突破，得到共鸣。在所有人突破的瞬间，秦尘体内的气息也会一下子融会贯通，真元暴涨，修为瞬间跨入到了武皇后期。突破了，终于突破了。秦尘感觉到体内澎湃的真元，心中狂喜不已。与此同时，幽千雪等人也在刹那间突破，身上的神芒闪烁，灵气环绕。而在秦尘刚刚突破的一瞬间，小子，交出宝物！一道怒吼声响起，是龙震天，他正好突破了九天无敌，立即就强势杀来，浑身杀气腾腾。突破九天无敌后，他无惧司徒真，誓要斩杀秦尘。找死！这种时候，龙震天竟然还想对自己动手，此人难道就真的没有一点道义之心了吗？秦尘浑身释放出了龙气，呼的一声，有着一股无形的龙影在他背后出现，杀道全意展现，竖的轰向了龙震天。区区后期武皇而已，以为还能逆天越级战斗吗？龙震天嗤笑，面色猖狂，手掌之上霞光璀璨，暴力的气息撕裂虚空，瞬间降临到秦尘的身前。轰的一下，双拳碰撞，下一刻龙震天的脸色木然的变了，他只感觉到一股浩荡无敌的力量席卷而来，体内五脏六腑疯狂的震动，哇的一下张口喷出了一口鲜血，身体重创。反观秦尘，同样是倒飞出去，但是却稳住了身形，丝毫不伤。开什么大陆玩笑，龙震天的眼珠子都要瞪爆了，区区后期武皇能挡住他九天无地的一击，并且毫发无伤，这见鬼了吗？突破后期之后，身体防御力果然提升了不少，秦尘却是心中一喜。事实上，论攻击力，他比突破五帝的龙震天要强上了不少，但是秦尘可怕的地方在于他的肉身防御太强了，强到了龙震天这种未曾巩固修为的新晋九天五帝，普通的攻击伤不了他。秦尘这里的举动顿时引起了场上众人的目光，可也仅仅是吸引而已。很快的，金身武皇等人的目光便落在了黑人首领的身上。哼，控制着禁制阵法能抵挡住九天五帝的攻击，有意思，本帝倒要看看我们这么多人一起出手，你还能不能拦住。金身武皇冷笑一声，很快就适应了身份的转变，甚至自称起了本帝。顿时觉得体内极其舒畅，努力这么多年为的不就是这一天吗？诸位随我杀敌，将这黑人斩杀，再处理其他事情。振臂一挥，金身武皇瞬间动，轰的一下，他化作了一道金色的红光，浑身上下都在燃烧金色的光辉，全身像是沸腾了一般，无尽的金光震荡虚空，竖的来到了黑人首领之前。噗的一声，黑人首领前的黑色禁制疯狂的颤动，死死守住。但是接下来费老等人也动了，足足十多名武皇级的强者直扑而来，那威能足以泯灭一切。最好的疯狂嘛，啊！拦住他们！黑人首领面露狰狞，对着红颜武皇等人大喝道：“你到底想做什么？”红颜武皇对着黑衣人怒吼道，却不敢不出手。瞬间
齐齐扑了上来。他们绝不能让金身武皇等人打破禁制，否则缥缈宫就完了。只是他们完全不明白黑衣人的目的，心中的憋屈可想而知。轰的一下，一瞬间各种浩荡的威能冲天而起，双方疯狂地厮杀在一起。这么多力量，够了，应该足够了。黑衣人首领眸中闪过了一丝狰狞和疯狂。